们呢同心协力，发挥各自的所长，终于把伐木者赶跑了。魔法精灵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是我应该要做的。这样子呢，大家都是我的好朋友。魔法森林呢，也是我的新的一个家。对，所以这样子呢，保护好它，我就可以在里面好好的成长了。其实，种子，这个就是呢，我这个魔法师对你的考验。这是其中一个考验。真的吗？没错，看你有没有智慧。6大领域有个，刚刚有自信，勇气，快乐，对，还有一个智慧。刚刚那个就是智慧，把大家号召起来来对抗。但是呢，你还有2个考验。还有2个考验。下一个考验我来告诉你是什么，好不好？好，是什么考验呢？接下来呢是天鹅班、大象班2个中班的小朋友为我们带来暴风雨来袭。是暴风雨的考验吗？没错。太可怕了。闪电了，掌声加欢呼声！哎，爸爸妈妈、爷爷你们不错哦，谢谢你们，继续加油努力哦！哇，真的很精彩，对不对？哇，真的是比刚刚的演艺厅更还精彩。来，我们再次呢，谢谢他们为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表演，谢谢。
种子